因为我现在这边也看不到那建筑结构，但是我在地图上标了一个绿色 WPY 看到敌方黑色 SUV 北方，你打算谁在 rush？ rush 了，因为我们也接敌了，其实基本上也没有什么情形，而且看起来我们的领导已经杀到了那个仓库区域的西边了。他说人员上车吧，只要没有伤之后就可以直接上车了。如果人员可以开始进入了，已经确认交战状态。队友开户正在准备前往。石头要记得那个绿色的点哦。去吧。绿色的 WP1，然后在那边所有人员直接下车，直接就地进行五一的工厂肃清。去吧，补充兵哦，加谁？转什么颜色？要去。对对对，转什么颜色？我加进来。换下绿色，好，你红色吧。哎，我刚才是红色，怎么会变红？然后等一下由红组，等一下由红组负责做主进攻啊，蓝组的话会跟在红组后面。上不去吗？反错了，对，上不去了，人座位满了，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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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我下车，我下车，最后一个人坐车顶吧。好，我看到绳子把你顶上，那个没有，我只要时速不超过40，我就不会出事。什么东西？补充兵的数目一直补到我的车已经载不下所有人。把多的补充兵名字打出来。女仆是个成年人了，她会为她的权利。目前是女仆吧？女仆是最后一位加的补充兵。让她受伤，我们治疗。那女仆打字叫把她叫豆腐把她传到我这边来。我们枪手，我们炮手可以接近吗？枪手。如果她在女仆，你那边先请宙斯把你传送到蓝光那位置。等我一下，停车。停车。OK。然后你就叫那个叫宙斯把你传到蓝光那边，然后走了直接冲嘛。他如果有路被挡住，直接撞上去。拜拜。我直接停在围城外面。有。呼叫呼小队，无线电二频，然后小心就只能打我们。持枪的非我军人员都直接进行打击哦。这边自由警戒，我这队是帮他们盯着什么道路？人下车，然后开始我们要攻坚了，就被传回来之后，那位置不够。带我进来了。然后优雅也帮我们标注了一些需要肃清的位置，然后就以那些做筑基的建筑物来做肃清。朱鱼儿带头啊，蓝组就跟在红组之后。哎，你有办法 CQ 吗？要提补注意，一号建筑物西北那个高塔上面有七个步兵，还在怕他们 CQB， 要警戒他们。对啊，我怕那个瞄镜太大管哦，那用不了。各位注意，我们现在瞄具拆掉一号建筑物西北方有个高塔，高塔上面有七个步兵趴在那边，所以你们要打的时候自己注意点。对啊，对啊，把你位置换到后座去。那个烟囱嘛。确认。没事没事，我上车。在烟囱后面有一个高塔。来上车，来。报告。我们以建筑物这样直接肃清过去吧。陆师傅，我发现，反正各位发现那个刚刚我们射击的其中一个那个敌人，他们穿着 PNT， 然后里面有一个是僵尸。测试。不在。哦好。还在。我们要帮忙他们肃清那个烟囱。我们肃清火车在这里。在车上小鱼了，开门喽！我开右边的门，开大门喽！可以了，没有，可以了，神奇的穿过去。下一间走。哎，有人。
哦，他跑进去了。倒了倒了，那只脚卡。把弹夹打完。里面还有，里面还有。进去了。不开门。那你可以打到我。进入进入。clear clear。往下一间仓库出去。OK。OK。EMC 耶，有敌人。一刀。场内有敌人哦，我要救炸弹。帮你开。好，帮我开。没有人吗？没有人吗？三、二、丢。炸弹。进入。堵车，他堵车，那皮肤。皮肤牛逼。清楚了，怎么了？没事没事没事。他手挂在门上，还有我们也是活着。我刚才也吓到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刚好没带。多亏雷先把里面肃清。有没有人质的特征情报啊？不清楚，反正只要被绑着的应该就是人质。我没看到蓝光。啊，其实我跟你说，火车站我们已经占领了。哦，好的。城市那边就好了，那个主要道路跟火车站我现在占领。那我们尽量，这边的建筑其实都蛮大间。十个人分两队清很快啊。蓝光，我跟着那个雷同老位置顶楼。因为中枪，然后不确定石头没。地吗？那个最高的那一栋的，连六都拿他没辙，那个过瘾。你说那个红色那个？对，没错。红色那个吗？对，没错。那样打好像没有用。要再高一点，要再高一点。你哦有那个中两颗了，我再打一颗上去。这个标准吗？我觉得先暂停，应该够了。我觉得等下他们被我破冰扫的白痴，等下又叫。没有，就怕你扫完之后是空的，然后豆腐又叫。肃清那个工地吗？当然要啊！进去那个工地啊！当然要啊，对不对？那个吕布跟雷，我们去肃清那个工地，然后那个优雅你先去上车。优雅，你上车，帮我护着车。OK。等一下，有载有吕布，吕布，吕布。干嘛你来哦？建筑工地。还好吧？我没事。打你不打我？
这是突击组，我们。哎，杰布，我要上那个盖到一半的房子哦。对，因为你那一栋房子门口好像有停几辆载具，我们现在怀疑说你现在进的那一栋可能会有人质哦。了解，我从正面进去。我先肃清一楼。要顶哦！你还活着吗？我还活着啊！要顶哦！顶啊吧！然后说你怎么突然涂中间了？我们不是应该先从外围？应该先找楼梯，阳光先找楼梯吧。不是雷，雷在我后面了，雷在这边。我是找不到他，我以为他倒在。哎，他在，他一直都在。然后我那个伤口一直裂开，一定是胶水涂的不够。楼梯有人下，左边安全。楼梯有人下。对，等一下。OK， 蓝光，我走第一个。走这个，好，你走。如果我再上楼，不要误击哦。我看右哈。OK， 收到。OK， 二楼目前是安全的。二楼先清。目标 Patrol 三那边，他们都在汽车厂后面。如果我们现在在二楼，我往左。那你们就继续肃清吧，我们短时间内应该也不会到你们。我就先跟你讲一下。叫你跟你的队员讲，不要 TK 我。知道，我们全部队员都不会对六号建筑物做任何的压制行为，对，你自己想吧。你说说。哎，从那个前面五楼的楼梯上三楼，警服。南光二楼肃清了。对，上三楼，上三楼。雷，我们现在在三楼。那边。三楼安全。上顶了。比较近哦。但觉得是我们下面那两间建筑物哎。也没。我现在觉得是下面那两间。真的。我看到敌人了，我看到敌人。北机在那边开枪。好，等我一下。好，枪出去。哈哈，帮我挖挖地过来，帮我。那个，杰布，我先派人先优先肃清三四号建筑物，里面有车辆，你先优先肃清这两间。我会尽量想办法。在巨山东北方，看可不可以截停。如果不是装甲，我们截停。目视敌方，敌方吉普车，开火喽！满载四名武装人。我打不到副驾驶。OK， 机会。那个后面还有，收到后面还有一个。对，那个是手机。先把那个机枪炮手干掉了。炮手确认。OK， 驾驶。驾驶还活着。挂了。他整车喷出来了。阳光。持续警示，持续警示。对啊，帮我把车开到六号建筑物下方。车开到六号建筑物下方确认。无人机快没电了，一贴大概是。哦，我知道你没电之后你就下来作战。
我好像有听到载具声，你没有听到？动，动，车在动。听到载具的声音是南极岛屋的，我们的，对啊 ，RP 武器人，你们专心 CQB 就好了。那个敌方车辆如果从主要道路过来，我们会负责接。有那么刺激？开洞进去直接被 kill house。哇，还有人走出来，我的妈！有。阳光，你要赌那一洞没有人质吗？我觉得不太可能，我觉得我们脚下那两洞比较可能。我知道啊，我想说你等一下我很怕你等一下会喷榴弹进去。赌他倒了。没有，这两栋里面有摆东西。没有。几名啊？也三名，共三名。那一间很危险啊。很危险。小朋友给我堵门口的出来。哪个小朋友给我堵门口？给我出来，让我看看，把屁股撅起来。这人怪怪的。阳光，第七千次要开了吗？Why we are doing so slow? 姐姐家倒地，发生什么事情？好雷啊，姐姐家！这一次突击组，我们发现到人质在你所标记的三号建筑。Henry， 三米吗？刚发生什么事情？你不确认一下是三名吗？如果是三名的话，人撞一撞我们就走了。三名都在这工厂里面，但是我们现在有几个伤兵，没有办法马上移动。你慢慢来，我们会持续帮你紧急，我们在工地上面帮你们紧急。对，啊，四号建筑好像有人在打火，你帮我注意一下。四号建筑门没开啊。好像三分之一人都消失了。早一直听到我们三号建筑北面有枪声。要进组是我在出勤，三分之一人都消失了，对不对？刚才死了多四个，我应该死了半个班掉了，就十个人里面死了五个。我刚刚看了死了四个，五个啦，死了五个。哦，又多一个，十五个。对，你去陪优雅吧。No more reason。优雅，优雅。有那个女仆雷优雅，你们三个去跟优雅出勤，四号建筑。四号建筑不出勤完了。四号，我说四号。对啊，四号啊。都出勤完了，我们没工作。他 solo 进去之后，他那个小门进去。对。哦，那三号看一下。我以为他是安全的啦，就进去有点那个杠，忘记把出勤了。友军进来了。三号再看一下，三号再进一下。西方有友军吗？三号。阿吉他们那队不在收了，替补他们那队不在收钱。他们刚才，三号先过了，那个五号，走去五号。兄弟们，兄弟们，走去五号。好，看四号安全，四号安全。走了，五号走了。好，直接捞到门口上面那一辆载我们的五方载具。六号旁边，你直接捞到六号旁边那个车子里面就对了。
应该是我的。我先朝里面丢震撼弹一颗。好，丢啊丢啊丢。震撼弹。一部长已经开始肃清五号了。那是，是我大哥。三号、五号，我在你后面。右边这一栋。结果中间那一栋你进去过吗？我的队伍说进不去。哎、欸，我试过没法开门。对，三号旁边，他有一个是蓝光开过来的那个军车。结果我说我还没上车，盖这里。你帮我把人质捞我车上，然后你就可以回去开你的车，然后我们开撤离。是我们的载具停在南面呢，有帮我？那我们得回去开咯。对，为什么我不能检查伤病？帮我把人捞上车，谢谢。捞上车就好，然后你们就可以去开你们的车。结果我要三点汇合。我上车哦。有更新吗？我怎么不能检查我自己？吉普，你可以检查自己的那个心跳什么的吗？他就应该不是，应该没有，不是我们的人的吧？我车上应该没有多人吧？我看一下。没有。下班回到最初的地，快都没有人了吧？该肃清的是肃清完了、啊，该结束了、哦。这的完成任务，大不了死了五个人。这里是突击组呼叫蓝光。哦。突击组要多一个补充兵，我们又塞不下。要多一个补充兵谁？啊，兔子。你那边有没有人现在是宙斯的？哦，不知道为什么兔子有办法过来，又没宙斯。不知道他在往小队。没有，那应该有位置哦。我看鲍鱼被打死了，不是？是这样。OK， UAV 下线。结果我到 R 湾点等你哦，你就直接上桥开过来就好了。结果有听到吗？有收到。下线。稍等一下，我等陈爷上车。金小队伍，又大又粗又快。为什么一直有人被打死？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不会登上司机啊？那你衣服嘞？发生什么事情？可以叫 Boy 不要当 NCC 吗？
在等什么？听到了吗？我先开个基地。对，出机组，我们现在即将抵达绕拉万点。有点，现在开始往基地移动。然后到基地之后，李一博还是没出现，那个我会直接登 CC 把任务 offer 掉。好的。豆腐的烂网可能吧，可能得死去了。那个七步，你跟你车上人说先不要急，等一下到基地之后他还没出现，我就直接结束任务。可以了，反正就做你想做的。他刚死之前讲什么？谁死之前？衣服啊，断线前大概打了串字，我不知道。难道他怎么又死了？我在家里无聊吧，就自杀了。他们是进入什么样的轮回啊？为什么会一直自杀？要么就是他们可能在基地里面叫直升机飞来飞去，然后撞死。啊，你也死了。这个死的效率有点快，你确定他们不是？那我就他们自己一直按重生啊。公路旅行，太酷了！那不要给我登宙斯，什么事情？我已经回报了，没关系。我、啊，你说现在没有宙斯是不是？哎，没有啊。到基地之后，我会直接把人物 offer 掉。哦，这样才合理。不要说什么现在我登宙斯。我们现在打 end 的话，任务会成功吗？还是直接刷掉？我想一下，我已经忘记那个代码，算了。那现在就是我管事了。豆腐叫的那个敌方无人机不知道干嘛，他会不会是他有合理性吧？让他跑过来引我们是有合理性。哎呦！哎呦！超级大回溯 ！Oh my god！ 歪了 Halo 是什么？看到那个基地冒烟，我们是遭到攻击。我已经有人在那边玩，我已经有人在那边玩直升机胡撞。
我就玩战机没有起飞，然后撞撞死了，刚刚是。对啊，就是这种不服管教的。他不知道是哪一个，有不明直升机靠近。叫野猫。那等一下，我这边讲一下。哦，要消到。往右边走，左。这边吗？好像都可以啊。我大概知道你们是说什么。那你就知道是哪两个人在搞事了。一个身为管理员还做这种事情，我真的搞不懂。啊、豆腐嘞，我就是断线啊，不知道在干嘛。哦，不知道为什么断线啊？那个，阿鲁拉的我都写了。阿鲁拉。等你这次压人嘞，放毛哈，蓝光爆，雷爆。